如果我未婚怀孕了，我该怎么办呢？啊，你有了，恭喜恭喜欸！告诉我的话，我就一定要通报。未成年人对于未满14岁之男女为性交者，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。那未成年人对于14岁以上未满16岁之男女为性交者，则是处7年以下有期徒刑。这就是所谓的两小无猜条款。如果真的未婚怀孕了，也不要担心，不要害怕。到哪里可以寻求更多的资源、更多的帮助呢？现在普遍几乎医院都大部分都有，然后叫幸福9号的门诊。对于未婚怀孕啦，或是说有一些其他的青少年的问题的话，都可以来到我们的医院里面去就诊。智善基金会在新竹工作站就有提供产检的接送、预防针啊，然后婴幼儿照护用品的，然后还有到府去教他说，哎，新手妈妈容易紧张，会教他怎么照顾孩子。敬请锁定每周四晚间9点，立马帮帮忙 ，Hello 有事吗？